咳嗽有痰该怎么办？最近很多人都出现了咳嗽的症状，一咳起来就没完没了，感觉要把整个肺都咳出来了。有的人呢，晚上半夜咳得都睡不着。这里给大家分享几个治疗咳嗽我们家居可以自己用的小妙招。第一个呢，我们可以用白萝卜煮水，里面呢就放一点盐，出锅之后呢再加一点香油，吃萝卜喝汤，效果很好。第二个呢，我们可以居家自我用拍打的方法。这个拍打我们该怎么操作呢？我们可以拍打2个区域。第一个区域呢，是咱们肺在我们前胸的一个反射点，就是在我们的胸前区有一个穴位叫膻中穴。大家看我们的膻中穴可以怎么操作？我们把我们的手拿出来，用空心掌局部手腕放松之后，局部进行拍打，这是一种拍打的方法。第二种拍打的方法，我们将双手合十，同样呢也是手腕放松，直接向后叩击我们的膻中穴。那么除了拍打我们胸前区的膻中穴之外，我们也可以让家人帮助我们拍背。这个拍背排痰的方法对于我们的小孩和老人是非常好的。这里重点给大家讲一下我们这个背该怎么拍。大家看老师这里来，这个呢是我们的背部，我们的肺在我们后背部的反射区，就是我们的胸背这一个部位。那么我们找到我们的背部之后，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躯干分布的是我们大的支气管，大的支气管往两边再分，就是很小很小的支气管。我们拍的时候呢，我们是从下往上，从下往上帮它拍，这样呢就可以帮助我们把我们小支气管里面的痰液拍到我们的主支气管，这样就更容易排出来。那么呢，我们是除了从下往上拍之外，我们呢还要配合从里往外拍，这样呢每一个部位，你比如说从下往上拍5到10次，从里往外拍，每一个部位呢也是拍5到10次。第三个，我们有些人的咳嗽是有痰的，针对于这种有痰的咳嗽，我们不能够见咳止咳，一定要化痰。而中医里面说到，脾为生痰之源，肺胃为储痰之器。这个化痰要怎么化呢？我们一定要找到痰的源头，从脾和胃来论治。这里给大家分享2个治痰化痰好用的脾经胃经上面的穴位。第一个穴位呢，便是我们胃经上的丰隆穴。这个穴位是咱们身体上自带的一个化痰的药穴，具有顺气化痰和利尿的功效。我们呢在我们的软件上面搜索，找到丰隆穴之后，你可以艾灸，也可以点按。如果说您会扎针的话，在丰隆穴处进行针刺，当然会更好。第二个呢，便是我们脾经上面的一个穴位阴陵泉。阴陵泉具有健脾的功效，您针刺刺激阴陵泉，便直接起到了健脾化痰的功用。好了，今天关于咳嗽化痰的方法就分享到这里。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欢迎在我们评论区的下方留言。